位观众好，欢迎收看又是焦点新闻，我是林夕。首先来看今天的头条新闻。中日关系在冰封了两年半之后，两国首脑首度会晤。据新华社报道，习近平表示，中日是近邻，中国政府一贯重视对日本的关系，主张在中日四个政治文件的基础上，本着以史为鉴、面向未来的精神，推动中日关系向前发展。安倍表示，日方愿意落实双方达成的四点原则共识，妥善处理有关问题，以此为新的起点，推进中日战略互惠关系的改善和发展。纪念柏林墙倒塌25周年，德国在布兰登堡门前举行盛会。9号，德国庆祝柏林墙倒塌25周年，这次活动没有邀请国家元首出席，而是采用了与民同乐的方式，在布兰登堡门前举行了盛大的派对，估计有超过100万人参加此次盛典。统一的德国首都柏林已成为冷战后欧洲统一的象征。民众从今天起可以上网挑选新年度的健保计划。奥巴马政府表示，消费者从10号起就可以在联邦健保网站预先挑选和比较新一年度的健保计划，15日将正式开始登记。联邦医保医疗辅助中心的副主任表示，同去年相比，新版的网站可以提供更多的资讯，更加容易使用。 Google 将招聘3万人，湾区就业率将再创新高。9号， Google 发言人 Kathleen 向圣荷西信使报证实了 Google 的两项大型办公室购买和租赁的交易。据地产界人士向信使报透露， Google 计划在未来5年每年招聘超过5000名新的员工。截至今年的9月30日，Google 在湾区的员工已有5.5万人，加上将要招聘的3万人， Google 在湾区的员工将超过8万人。旧金山湾区的退伍军人在上周日举行了盛大的游行活动。旧金山退伍军人大游行9号上午盛大展开，81支队伍从市场街与二街的交口处出发，一直走到了旧金山市政厅司令台前接受检阅。摩托车队、马队与警队打头阵，市长与日落区市的市议员同老兵们一同前行，一路向民众挥手致意，场面相当热烈。以上新闻由世界日报提供，感谢您的收看。